咳嗽1個月了還好不了，可能是什麼原因？應該怎麼辦？今天來分析7個常見的原因，幫你找到問題的突破口。第一個原因是咳嗽变異性哮喘。听着名字是哮喘，但是它沒有哮喘的那種喘不上氣的典型的表現，它就是長期的乾咳，就感覺氣道非常的敏感，在晚上在半夜經常發作，而且只要稍微運動一下，或者是吸入了一點冷空氣，或者是聞到了一點油煙味，就更咳得厲害。那應該怎麼樣去確定你的咳嗽就是哮喘呢？當然是去醫院的呼吸科做檢查，他們會給你查血常規，查肺部的 CT， 但更關鍵的是測試你的氣道的敏感度。醫生會先給你做支氣管激發試驗，你可以理解為挑釁試驗，讓你吸入一種很輕微的、很安全的刺激物。如果你的氣道比正常人敏感，它就會收縮變窄，你的肺功能吹氣指標就會下降。然後再做支氣管舒張試驗，你可以理解為解藥試驗，讓你吸入一種擴張氣管的藥物，過一會兒再吹氣。如果你的肺功能吹氣指標明顯變好了，那麼這就說明你的氣道存在可逆性的阻塞。一旦通過檢查明確了你的咳嗽就是哮喘的一種變體，那應該怎麼辦呢？可以用普通的止咳藥嗎？當然是不能的，這不會起作用。應該用治療哮喘的方法來對付它，吸入糖皮質激素和支氣管舒張的藥物，比如布地奈德、福莫特罗或者是氟替卡松、沙美特罗。除了用药，還需要注意盡量避免接觸花粉等過敏源，別讓冷空氣直接刺激你的呼吸道。接下來說第二個長期咳嗽的原因，嗜酸性粒細胞性支氣管炎。它也對油煙、灰塵、還有異物、還有冷空氣敏感，同時也沒有氣喘和呼吸困难。看起來这和前面提到的咳嗽变異性哮喘是不是非常的像？其實它們還是有根本性區別的。你可以這樣理解，咳嗽變異性哮喘就像是氣管容易抽筋，因為它一受到刺激就會引發支氣管平滑肌的痙攣，就出現咳嗽。而嗜酸粒細胞性支气管炎則更像是氣管壁在紅腫發炎，這種炎症刺激直接引起了咳嗽。所以針對這第二個長期咳嗽的原因，其他的檢查方法是抓不到它的。除了做誘導彈細胞學檢查，也就是利用3%的氯化鈉的溶液來做霧化吸入，你用鼻子把它吸到肺裡面去，然後誘導自己把痰咳出來，再把這個痰拿去做化驗。如果裡面的嗜酸粒細胞的比例超過了 2.5%， 就可以考慮這個問題了。一旦明確了診斷，治療起來就簡單了。在醫生的指導下，使用吸入糖皮質激素，對抗無菌性的炎症，就可以逐步緩解你的症狀了。好的，現在我們說第3個導致長期咳嗽的原因，上氣道咳嗽綜合徵。先看一下這個解剖圖，這裡是鼻子、鼻竇和咽喉，你的每一次呼吸都是要經過這一塊的，它們相當於房間的通風系統，它們的主要作用就是產生粘液來保持吸入空氣的清潔和濕潤。當這個通風系統發炎了，比如過敏性鼻炎、鼻竇炎、慢性咽喉炎發作的時候，就會產生過多的粘液。如果通道進一步堵塞了，粘液就不能從鼻子裡面流出來，它們就会倒流到喉嚨裡面，不斷的刺激你的咽喉部，讓你清嗓子、咳嗽沒完沒了。尤其是在你躺下的時候，症狀就會更加明顯。所以針對這樣的一種情況，得去看耳鼻喉科，醫生會通過鼻內鏡檢查，如果看到了粘液附着，或者是你的咽後壁有鵝卵石一樣的凹凸不平，那麼這就是分泌物長期刺激的結果。更進一步，如果醫生懷疑你有鼻竇炎，還會要求你去做鼻竇 CT。一旦明確你的咳嗽就是這些原因，過敏性鼻炎就用鼻噴激素和抗組胺藥，再加上生理鹽水，每天洗鼻子。如果是鼻竇炎，那就稍微要複雜一點了，需要明確有沒有感染，以及需不需要手術。接下來就是第4個導致咳嗽的原因了，胃食管反流性咳嗽。這是由於胃酸反流進入咽喉引起的刺激性咳嗽。什麼情況下胃酸容易反流呢？肚子裡的壓力增大的情況下，比如彎腰、提重物、飽餐一頓之後，以及咳嗽。如果你有反酸、燒心、打嗝的症狀同時出現，那麼這就很容易把胃食管反流和咳嗽聯繫到一起。但是有的人他沒有消化道的症狀，他們的反流是無症狀的反流，他們唯一的表現就是咳嗽，這就不容易判斷了。那這種情況，就算是醫生也是需要借助檢查才可以明確診斷的。那最直接的檢查就是24小時食管 pH 監測，它就是把一個非常小的導管通過你的鼻腔放進你的食管裡面，它可以感知胃酸的变化，用它來監測胃食管反流的嚴重程度。
同時，它還可以分析咳嗽發作的时間和反流的時間是否有關係。如果由於某些原因你無法做出這些檢查，醫生還可能會建議你服用一段時間的奧美拉唑或者是潘托拉唑，它們都是治療胃食管反流病的常見藥物。如果咳嗽在治療之後明顯的改善的，那基本上就可以考慮這就是胃食管反流性咳嗽了。說到胃食管反流病，如果你長期吃藥沒好，或者是你經常復發，你可以在我的節目裡面搜索反流2個字，有你想要的答案。好的，接下來是第5個原因，感染後咳嗽。常見的是感冒和流感之後，或者是支原體感染之後的咳嗽。這種咳嗽通常是由於呼吸道的黏膜被破壞了，導致下面的神經末梢裸露，變得更加的敏感，就像是皮膚擦傷了之後，新肉長出之前又癢又疼一樣。呼吸道內壁受傷也是需要時間修復的，那麼在這期間稍微受到一點刺激就容易出現咳嗽，所以大多數情況下是不需要使用特殊藥物的，它自己就可以好。可如果是支原體感染引起的，咳了3-4個星期，咳得非常的厲害，吃不好也睡不好，那就很可能需要在醫生的指導下使用阿奇霉素這一類的药物了。接下來就是第6個原因了，慢性支气管炎。許多朋友長期抽烟，他們差不多每年都有3個月以上的咳嗽咳痰，稍微活動一下還會感覺到氣跟不上，因為煙霧裡面的焦油、尼古丁還有許多的有害物質會直接損害氣管和支氣管的黏膜，造成局部的慢性炎症，也損害了黏膜的排痰能力。久而久之還可能會合併有細菌感染，還會導致支气管變得更加的狹窄，讓你的呼吸變得更加的費力。所以這種情況下去檢查肺功能肯定是下降的，做 CT 也會提示肺部裡面有炎症。應對的方法其實不是那麼複雜，戒煙就是最重要也是最關鍵的一步，然後就是根據醫生的要求規律的使用糖皮質激素、镇咳祛痰的藥物、平喘的药物。如果你有急性的发作、急性的加重的情況，考慮感染了，還需要加用抗生素。那最後就是第7個原因了，藥物相關性咳嗽。最常見的就是卡托普利、伊那普利這一類的降壓藥，許多人吃藥沒2天就開始乾咳了，而且晚上咳得會更嚴重。因為這一類藥物是通過抑制血管緊張素轉化酶來發揮降壓作用的，但問題是這個酶同時也會負責降解一種叫做緩激肽的物質，在你用藥之後，緩激肽的分解就會減少，它在身體裡面的濃度就會升高，尤其是在你的肺部，升高的緩激肽的濃度就會刺激支氣管黏膜下面的神經，引發乾咳。所以對於這種咳嗽，你不用擔心，把降壓藥換別的，肺裡面的緩激肽的濃度就會下降了，咳嗽就會在1個月之內慢慢的緩解。總的來說，咳嗽只是信號，不是病根，導致長期咳嗽的常見原因就是以上7個。有的咳嗽沒有大的問題，等一等自己就會好，但是有的咳嗽它自己的確是不會好的，你得在醫生的指導下查找病因，同時進行針對性的治療。